今天我要来示范，自己做的一个程式叫 JS Lab 哈。那这个东西我已经放到 GitHub 上面了。好，那这个你可以看到，我们现在在已经有一个程式哈。那这个程式其实它已经跑了哈。那我可以让它再跑一遍哈。每次跑图形会长得不一样，因为它是用乱数的哈。那我们模仿的指令几乎都是跟 R 语言很像的做法。那在这里有两个模式，一个是 code，一个是 line。code 是整个程式一次执行啊。那 line 的话呢，我们是透过一行一行执行的方式，看起来结果其实是一样的。不过line 的好处是，它每一行单独执行，每一行的结果。它都会记录下来，所以像这一行呢，S 等于 R num 1000，它就把1000个都记下来，然后用 toString 二，那这个会把它的浮点数的精确度用2个小数点，再来的话呢，这个是 histogram，它就会画出这张图，然后它没有床位值，所以 return 是 undefined。这个 curve 它就会画出这个曲线啊，那它也没有床位值，所以它也是 undefined。那我们也可以选择档案，选择档案之后呢，像比如说我选这一个程式 curve t，好，这时候呢，它就把这个程式载入，然后顺便也跑了啊。那跑了之后，因为我们是用 line 的模式，所以它每一个就都有记录它的结果，不过以这个程式都没传回值，所以记录的结果并没有影响。但是如果你随便打一些东西，比如说我打一个错误的程式，比如说打这样，那 inline 的模式它还是可以跑，只是它跑第三行的时候呢，第一行 OK，第二行 OK，第三行的时候呢，它会 syntax error，所以它就失败，那这里就可以。透过这种方式来观察啊，你每一行到底对不对啊？还有每一行的传位值是什么？OK，接下来我们再选另外一个程式啊，这程式叫 plot one。好，这 plot one 呢，它会取乱数用 R num 的方式，就是常态分布啊，然后平均为10啊，标准差为1的方式来取。那这平均为零，标准差为0.5的方式。那我取 AS 和 AY，就是 X 轴的点，Y 轴的点，那两个合起来才是一个二度空间的点。同样的 B 也是啊。那这样子我把 A 画出来，B 画出来，你就会看到 OK 这些图上面的这些点那我们采用的这个是 D3 点 JS 衍生出来一个比较简单的。界面版本叫 C3 点 JS 那它的呼叫语法是比较简单的。那我觉得这一个视觉化函数库做得还不错，所以我们就利用它来做这样呈现的动作。好，OK，那这边可以点，OK 也可以点那我们可以，OK，好，你可以看到它做得很不错。那当然，我们就可以载入程式，然后打程式，然后执行程式。但是这个程式目前它还是一个只有单纯网页的版本，所以它没办法存档那存档的话，你可能自己要剪贴下来储存。但是呢，之后我们会做一个可以存档的版本。目前只能开档但是不能存档。那之后做存档的版本，可能就要用 server 端的技术，像 Node.js，或者是再用 Node Webkit，可以让你存在自己的电脑里面。OK，这是我们所做的 JS Lab 程式。